这就是高夷岭，一个令我向往已久、想亲身来看看的身临其境的地方。高夷岭位于湖南省郴州市，是一处令人惊叹的丹霞地貌景区。这里以巍峨的红色岩石、碧绿的湖水和繁茂的植被而著称，吸引着无数旅行者前来探寻自然之美与冒险的乐趣。听说这景区才在2023年正式开放，被列为旅游区。不过，要真正走进这里，你不仅需要脚力，更要有毅力。老实说，我在攀登的过程中几度筋疲力尽，甚至想过放弃，也曾频频张望，寻找是否有捷径或出口。给累坏了，一心只想快点离开这地方。但高夷岭的奇妙之处就在于，每当你快要打退堂鼓时，前方总会突然出现一片令人屏息的美景，仿佛在召唤你继续前行。就这样，我翻过一座又一座山，终于走遍了大部分景区，带着满满的收获与感动而归。走吧，一起看看我如何一步步坚持到最后。打算去高夷岭吗？看完这个视频，并结合我的经验，你就能判断自己是否具备足够的体能、耐力和决心去挑战。原以为一入景区就可看到高夷岭的面貌，没想还得走上个20分钟。一进入景区，一路向前，眼前的一切令我好失望。到处都是人工栽种的花草树木，这哪是大自然？只是太人工化了，失去了那自然美，我不喜欢。怎么高夷岭是个骗局吗？这风景是漂亮，但却不是我期待的。怎么高夷岭是这样子的吗？太坑人了吧！这哪像是传说中的高夷岭，倒像是我家楼下的公园。感觉是来错地方，被坑了。这一路走来都有20分钟了，还没真正看到令我惊叹的景点。没事，都来了就绕一圈吧，看看它是怎么个坑门票的。都走了那么远了，还不见高夷岭的庐山真面目。这高夷岭还真是个蛮高傲的地方，不轻易见人。那边有个巨石阵，因为旅游英国时已看过了，在这就不看伪造品了，远观就好。真的也好，假的也罢，高夷岭已够赞了，不需要这巨石阵来助阵。这就是英国的巨石阵，没啥好看的。到处都有工程在进行着。这里有好多旅行团带来的游客都在集体用无人机拍视频，一路上去都有好多无人机服务，都挤满了人，看样都赚翻了。
从入口到这走了都有20多分钟了，终于来到一个休息茶站。稍稍歇了个脚，便继续迈进。我们却不知道，这将是最后一个歇脚地，因为前方在等待着我们的将是无以论比的美景。将近4个钟头的体验，会是毕生难忘的一次旅行。高一岭属于丹霞地貌，放眼尽是红色岩层，风起时也不见有啥灰尘，空气就新鲜多了。这景区的登山步道都设计得很好，一路向上，毫不费力。苦了那些劳工了。看这步道造的顶没顶实用的，一路向上，轻轻松松的在爬山，又不像是爬山，毫不费力。至少到目前为止是这般轻松的。到底是个刚刚才在2023年被开发的景区，还有好多工程在进行着。这要是完成了，这景区就更漂亮了。哇，这地风景好漂亮，终于看到个像样的地方了。看到这么多游客在忙着拍照，你就知道那风景有多漂亮了。我们也没去研究景区的导览地图，就一味地跟着前面的游客一路走下去。
这样的美景才像是高一岭。游客们都在拼命地拍照合影，完全不知道这只是个开胃小菜。等拐个弯上去，你就知道高一岭的厉害。
时间有限，个人的体力也有限，热门景点美丽潭我们就不去了，因为它旁边的是个更令人惊叹的美景。到了，这不就是帽子山吗？原来这就是传说中的帽子山。看那帽子山，山头圆圆的长了草木，还真像巨山戴了顶帽子，好奇妙，好奇怪的山，几乎是光秃秃的，没多少野草树木的，应该是长不出来吧。踏足千山万水，游走近30个国家，看遍大江南北，能真正震撼到我的景点还真没几个，顶多也只是好看好玩罢了。然而眼前的这一幕是真的吓到我了。我看网上的照片视频只把这拍的美，哪有这的眼前的震撼人心。我说旅游啊，还是得身临其境才行。太美了，绝了，果然没白跑一趟。大伙游客都为之惊呆了，哇哇的惊叹声此起彼伏，人人都好想快点下山，再登上帽子山。等你来了，看到了，惊艳过了，就会明白我是不是赞得太过了。这石梯好陡，每挪动一步都觉像是要跳楼般，好险好险！来这真得注意天气变化，雨天岩石湿滑，需谨慎行走。奉劝还是别来了，太危险了。这石梯的陡峭令我有点怕，心惊胆跳，既怕失足跌向前面的人，也怕后面的人把我撞倒。现在是11月，好多司机师傅都在抱怨生意惨淡，因为是个旅游淡季。但对于我来说，游客已经是好多了。这要是旺季，人太多了，可能我来了也不敢爬，太危险了。你看这里的主要登山步道几乎都建在山脊，既陡又窄的，人要是再多，真不好走。看这步道一路向下，又在往上，觉得好像是万里长城，好壮观。不由得不感谢那些劳工冒着生命危险来给我们建一个好玩的景区。
其实来到这儿，因为石梯的陡峭，我的腿已累得不行，我已有打退堂鼓的打算。转头看看来时路，再要走回头路，也得近2个小时，不怎划算。询问了路人，都说登上帽子山，再走2个小时就是出口了。往前看都是山头，还得再上山，也不知还得上下山几次。思量着再看看前方的帽子山，还真想去看看上面是长啥样子的。好吧，卡在中间，都进退两难了，就勇敢的往前吧，至少还可欣赏到不同的风景。这一路向上，看着眼前那险峻挺拔的帽子山，真有种去朝圣的感觉。来高一岭玩，没那体力，还怕能来却回不了。好多人都在步道旁稍稍歇歇，都给累坏了。感恩，终于到山顶了。慢慢爬还是可以完成的。真没想，我居然能上到这山顶来。脚底下踩着的就是著名的悬空栈道，它环绕帽子山一圈，给你360度的大饱眼福。这幸好做对了决定，有爬上来。看眼前这无限风光，一切的累都值得了。看这景色多么的美啊！真是无限风光，大好河山。看那山脊上蜿蜒的步道，真是好伟大的工程。欲穷千里目，更上一层楼，大概就是这意思吧。
要是绕这悬空站到一圈，其实还有几个景点可看的，只是我们体力有限，得有选择性的只看重点，就没去绕一圈了。还是继续往前吧，别去拐弯抹角了。再在栈道行走，可透过玻璃看到下面碧绿的湖水，顶好看的。看那碧绿的湖水，美得像假的一样。
前面峭壁上好像有人在爬山，去看看。原来是菲拉达攀岩，门票是每人98元，我觉得不算太贵，只是我没那胆量去尝试。看这里表扬了好多勇士，我是由衷的佩服他们的胆量。走吧，没咱的事情，继续往前吧。哇，前面有小火车，可直接到著名的龙脊背，真好。这景区的人真坏，来到这里，他知道大家都累坏了，应该是不行了，就提供了小火车，帮你省点脚力。可不是免费的哦，门票可不便宜，每人30元，就那10分钟车程，真是太会做生意了。看大伙争先恐后的去买票，然后冲进站，你就知道大家有多累，生怕是最后一班火车一样。难得有得坐下来也是好的。说到这，我得赞扬这位长辈员工，他好热心，笑容可掬，会告诉大家坐哪个车厢最好，靠右还是左，还好勤奋主动的帮每个车厢的游客拍照，真是太感谢了。你要脚力体力都行，就别上车，随他们徒步向前吧。可一路上也没啥好看的，美的风景都被树木挡住了。下车后走了有10分钟，第一次看到有个洗手间。
旁边有个茶间，可以好好的歇息一下，恢复体力。唯恐你走过错过了著名的龙脊背几个大字，特别提醒大家要去看看。这里就是高椅岭的核心景区，这就像是高椅岭的市中心，几乎所有好看好玩的都集中到这儿，如悬崖秋千、高空滑索、步步惊心，都在这，好有生机，我都兴致勃勃了。走，去看看旁边的悬崖秋千。静悄悄的，连个人都没，看来是不怎么受欢迎。但看这风景是真的好美。等了好一会儿，也不见有人玩，继续往前吧。哇，这就是著名的龙脊背了。眼前这风景真是太漂亮了，走，下去看看。天啊，刚刚才院帽子山的石梯陡峭，像要掉下去般，这龙脊背的更恐怖，几乎是垂直的。看大家下山时都慢慢来，小心翼翼的，就知道那危险性有多高了。真还好在人不多，可以慢慢来。10分钟后，终于到达平地了。看来我体力还是可以的。这石梯虽比帽子峰的陡，但好在路途短，只是下来时觉好危险。这就是高椅岭著名的巨溪湖。
看看前方就是著名的飞天滑索，只需花50元就可滑到山的那一边，省下一半的下山路。我在这看了好一会儿，还真有好多人去玩，勇敢的人还真多啊！看这边也有好多人在玩走钢线，这就是著名的令人闻风丧胆的步步惊心。门票也是50元，你敢玩吗？只是我没那个胆量去玩，这么多玩命的游戏，我胆小，一个也没去体验，只好硬着头皮走回头路了。其实我们都已累得不行了，无谓去冒那险，搞出大堆病来，只好忍着疲惫的身躯走回头路了。况且都已经3点钟了，我们还得离开这，赶着去看看旁边的刀背山。走吧，怎么来的就怎么的回。又爬到山顶了，真开心！又回到这间茶室，从这侧边走，经过悬崖秋千，就是向出口的方向了。看，又有无人机摄影服务，100元就可拍下个1分钟的短视频，留下美好的回忆。看这样的景色多么的迷人，能不来吗？这石梯没那么的陡，但也蛮耗体力的。这石梯还蛮好走的，不像先前的那几个都好陡。一边下山，一边欣赏美丽的好风光，感觉好幸福。只是这被累坏的我们，其实已没多好的心情去慢慢的看，一心只想快点走到出口。
在几次三番的回看那高空滑索，还在羡慕那些胆大敢去玩的人。我们以为到了这山头，出口就在不远处，没想还看不到边呢。看到桥了，是到出口了吗？我们为之兴奋起来。然而，过了一处又一处，出口总是遥遥无极，仿佛远在天边。这一路走来，发现了一个奇怪的现象，就是大人们都累得不行了，精疲力尽的，反观小朋友们个个活泼蹦蹦跳跳的，浑然不知道啥叫累。奇怪，怎么有一股好浓厚的马粪味？骑马下山。
果然还真有马业。员工说每人30元，可骑马下山，省去10几分钟的路程与脚力。这就是高一岭厉害做生意的地方了，总在你累得死去活来时，给你个救命稻草，帮你续命。要说刚才的小火车是可要与不要，这骑马下山却已成为非选择不可了。看大伙那个累得不行的模样，此刻要那票价是100元，我看也没人会管，不然就晕倒在这，要被抬着下山了。可马在哪儿呢？就在大伙在询问没经验能骑马吗？哈，原来是电动木马。没事，管它是真马假马，能省些体力就行了，能到出口才是最重要的。骑马的感觉真好，还蛮有趣的，刹那间都把那份累忘了。看，还真有人选择徒步出去，好佩服他们的体力。才10分钟不到就到站了。还有段路要走，可我们看到了桥，看到了出口处，看到了希望。要看山就来高一岭吧，若真要走透透玩透透，最好是备上7个钟头。高一岭有2个游玩路线，从南门进还是北门进入都可。我们是由北门进的。景区太大了，不容易看完所有，太消耗体力了，得看看自身身体状况，选择游玩路线。我们来时温度是摄氏20度，穿着厚厚秋装的，走了才1个钟头不到，热得脱剩条 T 恤。高一岭的门票价格是每人98元，不含其他项目。开放时间是早上7点钟到傍晚6点，是季节而定。高一岭好玩吗？这是肯定的。纵使我被累到省半条命，还是觉这地方大家都非来看看不可。只是得安排好时间，才能充分的玩透透所有景区。我们花了4个小时，有点仓促，要再有多1个小时会较好。我想告诉大家的是，才前2天，我们还在举世闻名的张家界游走了3天。张家界美吗？这是肯定的，但是不是传说中的那么漂亮。我个人觉得是想多了吧。来看看这高一岭，你就明白我的意思了。它只是被张家界的名气给掩盖了。像高一岭这种绝美的景区，今天才来都算迟到了，前天前年就应该在这儿。像高一岭这么漂亮的景区，国家才在2023年确定为国家4A 级旅游景区，才4个 A， 我还真为它打抱不平。这郴州除了高一岭，还有个值得去的地方，那就是离这10分钟车程的刀背山。没一个护栏在悬崖左右，走在山上，那才叫惊险。你敢去吗？说到这儿，我们也走到出口处了，好多游客都已下山到门口了。我们就从这座出租车去旁边的刀背山，有10分钟路程。谢谢收看，请点击收藏和分享。